道路上出现了这样奇特的一幕，这头河马身上已经挂着一只母狮，身后还跟着六七八不下九只母狮的豪华阵容，整个画面看着就像母鸡带小鸡，十分滑稽。看样子河马对自己被咬倒是没啥反应，仍然慢悠悠地走在路上。可是河马为什么要显得这么淡定呢？还是说这只是他故意做出来的伪装？感兴趣的朋友们，一圈三连，求个关注，让我们接着往下看。这头河马好端端地走在路上，结果一群母狮突然从树林中窜出来，带头母狮直接就是扑到河马身上，对着河马后背直接开饭。反观河马则对此表示很淡定，他没有搭理背上母狮，反而朝旁边汽车撒气，似乎觉得汽车比母狮还要碍眼些。车主的爱车无缘无故遭到河马碰瓷儿，只能踩起油门先溜为上。河马赶走了汽车，继续心满意足地朝对面阴凉处走去。但是明明他的背上还在被母狮疯狂啃咬，身后又跟着一群饥肠辘辘的捕食者呢，难道真的不要紧吗？河马就像领头羊一样带领狮群朝前方走去，似乎对母狮的攻击完全不放在心上。母狮也很纳闷，为什么我咬不动这个大家伙？我的皮难道会比我的牙还要硬？事实上，母狮的犬齿以及裂齿极发达，咬合力也不弱，达到360千克，可以轻易咬穿羚羊斑马的喉咙，使猎物窒息而亡。但是面对河马这种皮糙肉厚的坦克型选手，这点杀伤力还是有点不够看。河马体长2到5米，体重1300到3200千克，皮肤厚度高达5厘米，光凭这点就让很多捕食者望而却步。然而河马身材浑圆，皮还厚，让捕食者很难下口。既然如此，为什么母狮还会选择如此难对付的河马作为自己的猎物呢？原来现在正值旱季，食物资源稀缺，母狮也是没办法，才尝试看能不能捕获这头河马，哪怕从对方身上啃点肉末解解馋也好。河马是在上岸寻找新水源的旅途中被狮群盯上，虽然暂时没有性命之忧，但是如果始终没有找到合适水源，需水量极大的河马身体也会吃不消。所以河马的当务之急是尽快找到水源地，给自己解渴消暑。至于身后烦人的母狮，反正想甩也甩不掉，就只能暂时不管他们了。看着这群还在对着河马死缠烂打不肯松口的母狮，忙于奔波又急需补水的河马能够顺利摆脱母狮找到水源吗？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记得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